列位看官，今天呢，我给你们说一段四大凶徒出天山。话说这四大凶徒在20年前曾经作恶于京城，他们杀害正直的官吏，残害百姓，是无恶不作呀。其罪行真是罄竹难书啊！岁数大的都知道，那时候家家户户说起这四大凶徒来，那是恐惧不已呀。甭说大人了，就说这3、4岁的孩子，夜里都不敢啼哭。哼，为什么？就怕让他们听见，一刀就把你给杀了。就这几位，不但手段残忍，而且还法力高深呐。嘿嘿，但是无论他们法力有多高深，也难不倒我们神侯府的诸葛正我大人。想当初啊，诸葛正我大人凭绝门武艺那惊艳一枪杀，愣是把这4位凶徒永远的封在了这天山地牢。这天山地牢啊，是固若金汤，把你放进去了，那想逃出来可就难了。但是道高1尺，魔高1丈，这4大凶徒是贼心不死，他们竟然从天山地牢破牢而出，要约战4大名捕。好一座威武辉煌的大明都城啊！都16年了，我看也看腻了。4大凶徒，看你们的了。大哥，我们兄妹3人早就等不及了。对，先收拾4大名捕，再对付诸葛老儿。这10几年的牢狱之仇，我们一定要报。我倒要看看，诸葛老儿调教出来的这几个小娃娃，究竟有什么能耐。莫轻敌呀！
你私自越狱杀害无辜百姓，今天就是你的死期。哼，少废话，先抓了我再说。哼，那就试试看。这从白天打到黑夜，这四大名捕果然是年少轻狂，青春无敌呀！眼罩你看看。 等等，注意安全。你就是四大名捕之首的冷血。正是在下。
血横飞土碗，真是得来全不费功夫啊！把他给我带回六扇门审问。你们六扇门就是这么坐收渔翁之利的吗？这是我的管辖范围，肯定是我带回去审问。没想到连老天爷也帮我。
街卫湖，事情办得怎么样了？照王爷的吩咐，没有露半点痕迹。很好，你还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去做。那王爷答应我的事呢？办好本王的事，才有资格说你的事。冷血，冷血，恭喜你，你终于练成了。怎么回事啊？这天狼变幻手，之前是因为血热的缘故无法练成，没想到这寒冰助了我。哎，刚才真替你担心啊，怕你冻成了冰棱子。没事就好。又来抢人！遵命，切勿轻举妄动。我们先看看再说。好，来走。韩统领，请你们六扇门把图碗交还给我们神侯府。不可能，应该是你们把其余的犯人交给我们六扇门才对。于春统，你别欺人太甚。各位名捕，请把4大凶徒交给我们六扇门审问。哎，人是我们抓的，凭什么给你们啊？韩统领，4大凶徒是我们神侯府一直要捉拿的要犯，不需要你们插手。皇上御赐的金牌在此，谁敢不从？每次都来这一招，敢问你们六扇门，每次都是从我们手上拿人，每次都姗姗来迟，这招也太老套了吧？各位神捕，捉拿4大凶徒有功，六扇门一定会禀明圣上，给各位神捕记上一功。可是现在，皇上已御赐令牌，让六扇门专管京城。4位神捕不会连皇上的话都不听吧？六扇门作威作福，已经不是1天2天的事儿了。我追命今天可不管令牌不令牌了。你们要从我手上夺人，先从我的腿下爬过去。想要把人犯带走，先问问我这铁手，答不答应？赶紧把人放下。你说什么？把人放下。大人，他们竟敢违抗圣旨，简直是无法无天。我们将他们就地正法。那你就试试看。冷大哥，冷大哥，昨天夜里，立护立功，4部尚书皆被人所杀，4位尚书府中全被灭门，无人生还。诸葛大人让我来通知你们，让你们速去命案现场。我们撤。哎，我再说一遍，分头行动。大人，派人盯着他们。是。我们中了敌人调虎离山之计，4大凶徒故意引开我们神侯府和六扇门，而他们背后的操控黑手，却将魔掌伸向朝廷的诸位大人。腿上骨裂是因为死者遇害之后跌倒所致，身体虽有多处痕迹，但是并不致命。真正的致命伤是在脖子上，但是最重要的是脖子上没有留下任何痕迹。哎，我跟你说，现在从这个华大人家命案现场来看，
先是守夜人发现了异常，然后被那个凶犯置于死地。我跟你说，看家、护院、佣人、仆妇都跟着，最后华大人夫妇也跟着出来了。我跟你说，在这个院子里面，在这个时候集中了这么多人，我在想，这一切证明，凶手是在用最短的时间杀最多的人。凶手杀人的手法也很奇特，专挑脖子下手。其他人从脖子下手，会采用掐人致命的手段，而凶手只用了2根指头，或者除了2根指头，还有其他举重若轻的东西。并不是他偷懒，而是根本不需要用劲。最奇特的是，凶手杀人之后不留下任何表面痕迹。办案能力一般的捕快，不仔细看，根本就看不出来。尸首不见了，难道真跟这几日百姓传的一样，妖风作祟，妖怪出动，暗无天日，世难太平？是啊，这几个大人死得又这么蹊跷，不像是人干的，是妖。这世上哪里有妖？都是人借妖意而为。季姐姐，我没事，我们先回府，向诸葛大人禀报。你就跟我们回去吧，就是啊，别跑了！快让开抓住他！爹！哼，带回家去！哎呀，爹的宝贝女儿，爹求求你了，你就答应嫁了吧！爹爹跟女儿跪下了，哎呀，我求求你了，女儿！爹，爹求求你了，答应嫁了吧！
小姐啊，你就听我一句话吧。爹求求你了，答应嫁了吧。别跪我了。哎呀，你别乱跑了，你跑来跑去，爹都不知道跪哪儿了。女儿啊，爹也是没办法呀。那是皇上看了你的画像，是他点你做的秀女。如果你不去，那就是违抗圣命啊！不但爹的脑袋保不住，就连咱们全家都得被株连九族，全部都杀光啊！爹，你如果真要我嫁，我就一头撞死给你看！不行啊，闺女！别拦我！不行啊，闺女！小姐，舍不得呀，小姐！闺女啊，你可不能死啊！你要是死了，爹怎么向皇上交代呀？就是啊，映雪，你说你爹把你养这么大容易吗？你都多大了，也不知道替他分担，尽尽孝道。你要做个孝女，赶紧乖乖听爹爹的话，这就进宫去。就是啊，你说这进宫有什么不好？说不定你能当上贵妃，或者是皇后啊！娘，做皇后这么好，那你怎么不让你女儿去啊？哎，皇上都60多了，都可以当我爷爷了。哎，不去啊！就是啊，你妹妹她还小，皇上都那么老了，她不能去的，老爷她不能去啊。她小，我不过长她1岁，皇上可以当她爷爷，就不可以当我爷爷啊？我才不要嫁给那个老头呢！我也不要。别吵了，别吵了，他不嫁，你嫁。爹，你真让我嫁，我就一头撞死给你看！哎，不要！好，爹答应你，爹不逼你，乖啊，女儿啊，你听爹说，你看你娘离家出走这么多年，她现在生死未明，哎，爹没有照顾好你，是爹的错啊。爹，你又把娘搬出来，就是因为你娘不在了，所以爹才把你送入宫里去啊。孩子，你想想啊，如果以后你当了贵妃娘娘，那爹这一辈子也可以一世荣华了，不是吗？不是啊，爹，你是知府大人，我们家早就衣食无忧了。哎呀，你要为这全家人着想啊！爹老了，爹还指望你支撑这个家呢。哎，爹爹这招是爱辛苦肉紧。不过他满头白发，确实可怜。不行，我绝对不能被爹爹蒙蔽。爹，你再硬是要我嫁，我就去投井自尽了，我死也不嫁。闺女，不嫁就不嫁，不嫁就不嫁嘛！啊，咱们先坐下来，一家人啊，好好商议商议良策，从长计议，好不好啊？我们还有什么良策呀？那我们先喝杯茶，喝杯茶，来人上茶。是，来，坐下，来，先喝杯茶吧。哟，你不喝，这说明你还在生我们的气呀。早这样就没事了。你看，早让你给他下迷药，你还不听我的。我自己的女儿，我怎么下得了手？当断不断，必受其乱。看看现在解决了。闺女，女儿，你可不能死啊！哎呀，放心吧，死不了，只是昏过去了，等着享受荣华富贵吧。好妹妹别哭，马上要到京城了。我要回家。别哭了，烦死了。咱们进宫是去享福的，又不是去送死，哭什么哭啊？想跑，刚才跟别人一起跑啊！就是，我妹妹她只是想娘了，她年纪还小，不要怪她，她不会跑的。等你做了皇妃啊，想什么就有什么，想见娘还不容易啊！这一进了宫，伴君如伴虎，得到皇上的宠幸，就遭其他女人妒忌，想尽办法置你于死地；得不到宠幸，你就独守空房，辜负青春，
孤独终老，反正是一辈子不能回乡，不能孝敬父母。小妹妹，想哭就哭吧，现在还可以哭一哭。等到进了宫，就是欲哭无泪。放开我！大人，找到了。放开！放开！我就知道他肯定跑不了，肯定会被抓回来。哎呀，惨死了！秀女出逃是要被处死的。先把她关进来，押到京城，交给张公公。是。慢着！慢着！几位大人，不要欺负一位弱女子啊！你是谁？这里轮不到你来管。轮不到我管？我们做秀女的，将来入宫，说不定会做嫔妃呢，怎么会轮不到我管啊？而且啊，我们的父母都是朝廷命官，你们把他抓进去了，他爹娘将来铁定不会放过你们。大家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啊，放过他吧，好不好？哎，大人，我看您就不一样，铁定有先见之明，对吧？哎，你看看这位少女，长得多漂亮啊，如花似玉的。你不如放了她，说不准她入了宫做了皇妃，将来铁定报答您呢。哦，吉人自有天相，大人，您看看您长得多好啊，将来一定会步步高升啊！再说了，您看看她有了这次教训之后，将来铁定不敢再逃，对不对啊？啊？对。放过他吧，各位大人行行好，放过他吧啊！那好，加紧赶路，把他看紧点。是。妹妹，别哭了啊！好了好了，哭了啊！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何小玉。你呢？我叫楚映雪。你今年多大了？我18了。你？我大你1岁，所以你可以叫我姐姐。映雪姐姐。嗯。那既然我是你姐姐了，那你告诉我，你刚才为什么要不顾性命的逃跑啊？很危险的。哎呦，你怎么受了这么重的伤啊？我与一张信公子相识，许下了终身。我不愿意入宫，我父亲他就打我，把我关在家中。公子他为了我积玉成疾，我不能抛下他不管。映雪姐姐，我一定要回去找他。原来我们同病相怜，我是被我继母下了药，才上了这辆马车。我才不要进宫被人糟蹋呢。你想不想去找你的张公子啊？我做梦都想。那我来想办法。各位大人，各位姐妹们，京城就要到了，咱们有缘相识一场。今天这些酒水饭菜，全算我楚映雪的。楚小姐气度不凡，将来进宫啊，一定能当上娘娘的。各位大人们，今天不只是饭菜和酒水，我怕各位大人无聊，我们姐妹们还准备了一曲歌舞要献给几位大人们呢。好。姐妹们，快点，每桌都给倒上啊！走。大人，统领大人，
京城近在咫尺，能够相聚的日子不多了。感谢大人一路相伴周全，我就以此酒敬大人。请。楚小姐不但为人大方，请我们喝酒，武艺还如此的出众，不愧是大家闺秀啊！那大人，你一定要陪我多喝几杯啊！好，弟兄们，我们喝下小姐们这杯酒，就早点休息了，不要耽误了明天的行程。不行啊！统领大人，明日映雪入宫之后，此生都不能离开皇宫半步，就再也见不到大人您了。不瞒你说，映雪自小就想嫁给一位像大人一样威武的男子，平平凡凡，白头偕老。无奈造化弄人，明天映雪就要入宫当秀女了，从此再也见不到大人，也不能像今天一样这么开心的喝酒，这么开心的跳舞了。所以大人今天晚上你一定要陪映雪喝个尽兴啊！好，楚小姐是性情中人，在下心中实在也是喜欢。那今日就陪小姐一醉方休。来，干！各位大哥，你们多吃多喝，吃好喝好。再干了！大人，大人，你没事吧？看来这蒙汗药真的有效啊！姐妹们，咱们逃啊！不许走，一个都不许走。我们快走！哎，你们这是要干什么？我们才不要被抓进皇宫，给皇上当小老婆呢！